好，我们继续看这里。他说的有一辆飞机 ，OK 好，他起飞之前呢，他的加速度是每秒十公尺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。好，注意哦，他加速度是每秒十公尺哦哈。好，那飞机呢，他如果说呢要时速360公里才能够起飞，这样可以吗哈？所以他多久时间加速？来，又来了，第一个重点要怎么办？要做什么事？要先干嘛？先把这个速度怎么样换掉哈？时速360公里哦，好，可以吗？可是我们这边加速度是什么？是秒分之公尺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马上换一下360公里，对不对？哈，时速，可以吗？那怎么换？怎么换？一公里等于几公尺？36000嘛，公尺，对不对？哈，那一小时等于几秒？3600秒。这样可以吗？哈，好，所以呢，结果就怎么样？你看哈，这边呢，360跟这边消掉，剩下10，有没有？然后再怎么办？再消掉哈，所以呢，最后呢，十跟上面消掉变多少？变成100，好，所以最后等于多少？这个相当于呢，每秒多少？100公尺的速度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这时候呢，他要花多少时间才会变成这个速度？那这时候怎么办？你可以带运动公式嘛，哈，或者我们可以画图，好，我提醒你哈，我们两个都试试看哈。第一个，我们如果画 VT 图的话呢，这时候怎么样？它什么运动？等加速嘛，对哈，每秒十公尺，对不对？那几秒之后才会变成多少？变成100。好，那很简单嘛，每秒十公尺，几秒之后会变100。我每秒增加十公尺嘛，对，要几秒才会变100？10秒。好，这心算都出来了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或者你也可以带怎么样？带运动公式哈 ，V 等于多少？等于 V 零加什么？加 AT 嘛，好，这个试试看哈。好，那把它带进来，所以呢 ，V 等于多少 ？V 要等于100的话，哈，那 V 零等于多少？零嘛，那加速度是10，对不对？等于10T， 有没有？所以 T 就等于多少？就等于10秒，一样，这样可以吗？